眼前这个货车散热器，由于车主长期灌入河水，造成散热片出现堵塞，导致整个散热器损坏，不得不进行维修了。找了半个巴基斯坦都没有找到人修，车主想着只能换新了。后来经熟人介绍来到这家卡拉奇专业维修散热器门店，不但维修技术高超，而且维修费用也很便宜，还质保半年。师傅确认好维修思路后，就开始进行拆卸了。只见师傅手拿喷枪对着边缘的支架燃烧，利用加热室上面的焊点得到融化，这样才能顺利把支架拆除下来。4个脚位都加温达标后，就能轻松取下了。接着两边的水室也是用同样的方法拆卸，这可是拆除它们唯一一个有效的方式。加热完成，稍微拍打一下就成功掉落了。现在可以清晰可见上面覆盖一层层厚厚多年累积的污垢。首先，师傅用毛刷仔细清洁上水室的表面，使沾满的尘土彻底去除。这样简单的清洁根本解决不了内里的问题。由于污垢的累积，冷却管中肯定会出现严重堵塞的。接着，师傅找来通条进行逐一疏通操作。这过程虽然繁琐又耗时，但能确保每一个孔洞得到彻底清洁干净。通过师傅轻柔带刚的手势操作后，堵塞物就快速去除了。但是师傅觉得这种清洁力还是没有得到理想效果。看师傅提来1桶水后，从盐酸桶倒出小许盐酸到容器中，拿到冷却管前灌输进去。这样做的目的是为了溶解和清除内部的污垢与沉积物。这种方法看似简单，但是必须具备专业技能和经验，以确保正确的浓度和适当的操作。摇晃后，接着在出口管中倒入盐酸，这样能使每一个冷却管都能浸泡到。这过程需要20分钟的沉淀时间，这空隙时间师傅也没有停歇下来，继续清理上水室。为了拿到好评，师傅清理时相当卖力，小刷刷玩到大刷刷，再用清水冲洗一遍，上水室瞬间展亮如新。上水室处理完成后，冷却管浸泡的时间也就够了。现在可以将内里的盐酸排出，但是师傅并没有直接倒掉这些使用过的盐酸，而是用桶装起来，再利用它们来进行冲洗水箱表面的散热片。这种方法不但节省，还充分发挥到盐酸清理力度。在盐酸的作用下，师傅刷洗时就更轻松去掉表面的污垢了。在不浪费的前提下，还提高了清理速度。这招数不错，师傅每个角落都仔细刷洗后，再利用高压水枪进行更深度的清洁。地面上流出一滩滩的黄土水，真是不拆不知道，一拆吓一跳。原来散热器居然能这么脏。清洗干净后，开始自制焊条。师傅拿起喷枪对着锡块加热到融化为止，变成稀水后，接着把它倒入角铁中，等待冷却就成了焊条了。趁这个空隙，师傅喝杯奶茶解馋。在巴基斯坦喝奶茶属于一种文化传统，相当于国内喝茶文化习惯一样的。师傅喝完后就接着赶工了，一刻都不敢停歇，希望能快点修好交给车主。接着组装上水室，对比了一下，好像对不上卡位了，得用工具调整。终于卡上位了，用铁锤敲紧。在焊接前，通常需要将烙铁加热到200度左右。在这过程中，师傅要观察烙铁和焊接部分的接触时长和施加的力度，这样很好的确保焊接质量和连接的可靠性。看看这焊痕真的是无可挑剔。接下来修正变形的散热片，使其恢复到原位，然后将支架也清洗干净，用布擦拭，再用水冲洗。为了测试是否有漏水的现象，师傅把整桶水注入散热器中，并将进出口处封起来。师傅用手去触摸边缘去观察，确认没有问题后，将水排放出来，然后把四周的支架安装回去，再用喷枪焊接。为了看起来更光泽，师傅往表面喷上一层不明液体，一个损坏的散热器就维修完成了。估计车主都认不出这眼前焕然一新的散热器是他的了。